你2015年想做什么的愿望？你打算做好三件事情，等2015年结束的时候，我们来看看你打算学什么东西，念什么书，做什么运动，还是要交女朋友，还是要做什么？你要想出三件事情，说你想要达到的，不要多，就三件。电动变无超级强，什么电动变无超级强？变超级强，然后具体啊，电动变超级强是什么电动？希望达到什么等级？Minecraft 达到什么等级？达到，你不想要达到官方认可，也就是我认可，什么什么官方认可？机器人，快点达到好的，打倒中介喽！中介我超难打，根本不可能的来，来跟我可以啊！你用超人，我是可以打。还有呢？手机不能打，手机没有哦。对，然后游泳学会换气，学会换气，还有呢？然后两件呢、啊？国字学很多字，很多字是怎样？怎样叫做很多字？很多国字，就是很多就对了，是不是？好，那你呢？我希望写一本书。怎么样的书？具体？小说吗？我想一下。漫画好，然后呢，我希望揍一下后面那个卷卷，他太好了。我希望做出漂亮一点的棉花糖，又圆又大，然后呢，然后可以卖到30块钱的棉花糖，然后呢，这是你一年2015年一年的努力的一个目标，是不是？还有啊，就三件而已。还有，我知道还有。字写的好看哦，还有一个重点就是不要这么的绳子。所以你的三件什么？你再讲一遍。哦，就是第一个是什么？第一个写一本漫画，画一本漫画。嗯。第二个是做出漂亮一点的棉花糖，然后第三个就是，然后我的话，写字写漂亮一点，功课字写漂亮一点。哦，好。